老师，30米巨浪，12级狂风，深海钻井平台是如何定在3000米深的海洋的？一年呢，给你210万，让你在这儿工作，你愿不愿意啊？先别着急回答啊，咱们先看看这儿的生活，你能不能受得了？你以为这个深海平台就像大桥一样稳定在海底吗？错啊，其实它是漂浮在海面上的。一般呢，它浅海几百米的平台呢，才能有地基，靠巨大的钢桩和混凝土桩呢，直接戳进这个海底的岩层，就像给这个摩天大楼打的这个超深地基一样啊。深海钻井平台呢，可不是从海底打地基给建起来的，因为有些地方海水深啊，可能有几千米，根本就不可能。它其实更像是一艘超级大船，上边所有的部件都会事先的在岸边的大型造船厂给组装起来，从钢铁框架到钻井设备，再到船员的生活区域，组装完成以后呢，这个几千吨甚至说上万吨的庞然大物呢，它没有动力啊，它不会自己航行，而是靠多艘巨型船呀拖拽，齐心协力，一点一点的给它拖到预定的海域面积。到达这个目的地之后呢，平台会抛出巨大的锚链，深深的扎进到这个海底，完成初步的一个固定，防止平台呀被洋流给冲走。那很多人就会好奇啊，那把锚链直接扔进海里，它咋能就拉得住这么重的平台呢？你不要以为啊，这就是一个简单的铁链子。就拿这个主流的锚链来说啊，它每米的重量呢就超过了50公斤，1700米长的链子，光这个自重啊就有85吨，相当于12头大象挂在这个平台上。其次就是锚链的脚，钻井平台的话用的最多的是吸力锚，一个顶部密封、底部开口的大型的钢制圆筒结构。钻井平台确定位置之后呢，工人们会将这个吸力锚吊放到海底，依靠自身的重量呢沉入到淤泥层，大约呢1到2米，初步形成这个密封，然后再启动水泵，通过顶部抽气孔抽出这个桶内的水，这样啊，桶内外就形成压力差了，对吧？就像我们用这个吸管喝水一样，产生负压的效果一样。只不过呢，这个规模被放大了数千倍，此时压力差产生的巨大下压力呢，就会将这个吸力锚呢深入到海底更深的海床。更重要的是啊，现代的深海平台大多是半潜式的一个设计，有的底部呢装有大型的浮箱，浮箱当中呢会注入海水，让浮箱呢下沉到海面以下几十米深处。这样一来呢，平台的重心啊就被移到了海面之下，就像那个不倒翁一样，任凭你的海浪在表面翻滚，那只能撼动水面以上的工作甲板，根本影响不到水下的核心承重结构。再加上超强锚链，就算说遇到强洋流啊，它也不会漂移。有些先进的平台呢还自带这个推进器，能够实时的去调整位置，就像定海神针一样。那么钻井平台是如何开采石油的呢？这个过程呀，肯定是要比在陆地上要艰难的多了，每一步呢都充满了挑战。首先啊，这个钻井环节，工作人员呢会用塔吊起碗口粗的钻杆，钻杆前端呢带着钻头，外边呢套着套管，一起呢放入到海底。钻头启动以后呢，开始向下钻探，同时呢会往这个井里边注入高压海水，把钻井产生的岩屑呢给它冲出来。随着这个钻探深度的一个增加呢，套管呀会固定在岩层中，钻头呢则会继续的往下去钻，每深入一层啊就换一个直径更小的套管，最后呢再用水泥封固，形成一道坚固的通道，直到钻到几千米深的这个石油层。石油成功开采出来以后呢，会通过输油管输送到岸边的加工厂，或者说呀，用专门的油轮给拉走。就像我国海洋石油981平台，能够在3000米深的这个海域作业，钻井深度最高呢可达1.5万米，刷新了多项的世界纪录。其实往远了说啊，这种用智慧去征服天地的本事啊，咱中国人其实早就刻在骨子里了。你们看看啊，我国最古老的贸易通道丝绸之路，最大的宫殿建筑群北京故宫，还有最古老的文字系统之一甲骨文，最长的城墙万里长城，最大的石刻佛像乐山大佛，还有最著名的古代陵墓秦始皇陵。我国永远不会破产的公司，一铁、二网、三线、三油，还有四行。一铁呢指的是这个中国铁路，二网呢指的是中国电网、南方电网，三线呢指的是移动、联通和电信，三油呢指的是中石油、中石化还有中海油，四行呢指的是中国银行、建设银行、中国农业银行还有工商银行。我国最大岛屿台湾岛，最高山峰珠穆朗玛峰，最长河流长江，最大湖泊青海湖，吉林望洋兴叹，辽宁五谷丰登，内蒙古扬眉吐气。我国4大古都西安、洛阳、南京和北京，4大临海东海、南海、黄海和渤海。我国4大名山庐山、泰山、九华山和黄山。最后呢，考考你们啊，我国4大别称是什么？注意了啊，孩子测验卷上这些题呢，去年居然反复出现了78次，家长们可别再忽视了，这些全是中国人必懂的文学常识。语文考试里高频出题，学霸呢早就烂熟于心。
比如啊，秦始皇陵的兵马俑位于哪个城市？兵马俑坑中数量最多的是哪个俑？兵马俑被誉为世界第8大奇迹的理由是什么？现在是大语文趋势明显啊，这些知识点呢零散又琐碎，想帮孩子整理全呢，你得翻遍很多的书，最后啊还未必能凑完整。还好啊，我们发现了这一套中国文化百科常识，整套书呢把中华传统文化收录的特别全，关键是漫画形式的，孩子一看就爱读。要知道孩子呢可能会抵触枯燥的文字，但是绝对不会拒绝带漫画的书。书里内容啊做得特别的生动，能让孩子实实在在去感受到中华传统文化的博大精深和独特魅力。读完之后呢，孩子就能清楚地说出内力是真实存在的吗？18般武艺指什么？古代皇帝会学习武术吗？每天花15分钟读一读，记一记，孩子语文思维啊会慢慢开窍。考试碰到这些题呢，那基本就是送分题了。小学用它打基础，初中用它稳知识点，高中靠它拉分，还能够反复的巩固旧知识，学习新内容。所以这一类的文化常识呢，家长一定要趁早给孩子备上，抓住关键成长期，帮孩子实现弯道超车。总有一天呀，孩子会厚积薄发，不鸣则已，一鸣惊人。